想猜中比赛结果，看清盘口变化，真没那么容易。不过自从我用了这款足球分析工具，看球、动球都变简单了，预测准透也跟着提上来，玩着特别省心。而且他用了很厉害的统计算法，能把这些数据揉碎了、算透了，给出的比赛分析特别靠谱，长期下来参考价值特别高。不管是想提前了解比赛走向，还是判断盘口变化，跟着他的分析走，心里都有谱。喜欢玩滚球的朋友肯定会爱上他的实时监控功能，比赛里的每一个小变化他都能盯着，一旦场上形势变了，立马重新分析，及时给你参考建议，让你在滚球时能快人一步，抓准机会。最实用的是2个小功能，比赛陷入进球荒时，它能帮你预测啥时候可能进球，半场破蛋的机会绝不会漏。但判断出大概率要半场破蛋，手机电脑立马弹窗提醒，不用你全程紧盯直播，也能及时收到消息，绝不会错过关键的进球时刻。到了比赛最后10分钟，还能提醒你有没有绝杀的可能，经常能带来小惊喜。如果你也想轻松把握比赛节奏，不如试试这款工具，有它当观赛伙伴，不仅能多不少看球的乐趣，还能帮你更懂足球里的门道，开启不一样的看球体验。